This is Wolf Media's rallying cry, a cry for freedom and justice. You're watching Wolf Media, the call to the one. All Wolf Media, come to the free land. Wolf Media 的各位观众，我的各位粉丝听众，大家好，我是尹科，很高兴再次跟大家在 Wolf Media 的平台相见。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原油宝的那个受害者啊，原油宝的上访者，原油宝的那个被掠夺者啊，他为什么这么快啊就可以平息？这是中国银行的原油宝事件，大家无法想象啊，没有通。虽然很快啊，那个两家律师事务所都取消了对原油宝客户的这个诉讼的这个代理啊，而且很快80%的受害者跟中国银行签署了那个和解协议，等等等等啊，一系列的东西来得快，去得也快。那么是什么原因？我给大家分析了五个原因。第一，真的是割韭菜割到了树啊，这个呢，我在前面的视频里不少次提过。我不知道大家对中国大陆的就是个人储蓄的这种情况了不了解，我可以很负责任告诉大家，就是80%的银行的储户他的个人日均余额啊，个人日均余额是不会超过30000人民币的，80%，就你100张银行卡里面他的余额啊，就是日均余额，就每天晚上有这个钱躺在银行的不超过30000人民币。当然有可能啊，他有其他银行有躺钱啊，就这个银行有躺着，那个银行就不躺了，等等啊，我说的是平均每家银行啊，这是一个。第二个，而且这些基本在银行躺着钱的人，他拥有10000多元的银行信用卡上的负债，也就是说80%的人他在银行的日均余额只是15000人民币以上啊。现在最有钱的人啊，不是工薪阶层，不是白领，现在最有钱的人是什么人？是退休以后的大爷大妈。最有钱的那个人是60多岁走进银行的那个大爷大妈，并不是穿着啊西装楚楚的走进来的一个银行一个那个开公司的啊。因为为什么呢？年轻人都是负债啊，就是银行里有大额的现金的都是大爷大妈啊。那么原油宝的受害者，我为什么说割韭菜割到了树呢？不是这些大爷大妈，原油宝的那些受害者，基本我现在了解了一下，而且是了解的比较透，基本都是真实的在100万人民币以上，大部分啊在300万以下，有少量的50-60万这种啊受害者，大部分的受害者都是在啊100万人民币以上，300万人民币以下。这样呢，第一个，他的佣金高啊。就是原油宝 APP 啊，中民原油宝的 APP 的它的佣金高。第二呢，啊，它的销售对象精简精简再精简啊。如果你跟大妈说啊，你去买原油宝吧，大妈吓都吓死了啊。而且销售上面话术上面有一些问题，好吧，这是一个。第二，中银国际的啊，中国银行啊，就中国银行海外的那个跟 WTI 美国原油的一个挂钩，我认为是脱节的，至少在跌到负值的时候是脱节的。早期有没有挂钩我们不知道，晚期现在有没有挂钩我们也不知道，但是在跌到负值的那个时刻是脱节的，而且脱节的很厉害。如果这些原油宝的这些受害者聘用了海外的律师，如果聘用了美国的律师去调查这个事件，那么真相将被揭开。第三个，诱导性销售有缺陷产品啊，前面我也提到了，它的销售的过程中未必每一个用户都是清楚明白，而且产品的缺陷很明确，有负值。第四个啊，
目前啊，就是在把那个就是国际原油 WTI 价格抬高的时候，有发现了很多中资，很多来自中国的资产、资金和基金啊。那么其中肯定有不少中国银行的席位。那么也就是说，原油宝的价格现在能够重复转正，而且能被抬到好像三十美金了吧，二三十美金了吧，是吧？能被抬到这个价格，应该说中国银行的席位是赚了不少钱的。那么也就是说，它有了一个叫做获利回吐的能力啊，所以它乐意去补偿20%、40%、60%，是吧？第三个啊，这第四个、第五个啊，2020年六月四号就在眼下啊，2020年六月四号就在眼下，31周年就要到了，好吧？这个时候两会也在眼下，如果在这种时候啊引发了群体性的事件，那么中国银行的行长他的帽子戴不戴得住？中国银行各个省分行的行长他的帽子戴不戴得住？我经常跟共产党说，哎，我拿命跟你的官位玩，你乐不乐意，是吧？我经常说这句话。受害者跟银行也是，哎，我这些受害者跟你这家银行的行长玩，银行的行长银行亏钱跟他没关系的，你亏的再多，他的年薪都是100多万、200多万、300多万，甚至更高他现在想尽办法的是保住自己的官帽，总行要求我们平息，我就平息，哪怕银行亏钱我们也平息，好吧？这是最主要的五大原因，好吧？那么今天我就把这个内容说到这儿，感谢大家收看订阅 Wolf Media 的平台，再见。